Hello， 我是你们的 Jackie 老师。你在为记忆英语短语而发愁吗？试试每天的数五分钟，让我带你看公式、听例句、记短语，配合元音，熟练掌握这些生活短语。On foot， 步行、徒步。On 平靠着 ，foot 脚合在一起就是用脚走路。这里是副词短语，指的就是以徒步的方式移动，而不用任何交通工具。I don't need a drive, thanks. I'd rather get around on foot. Walk. Set foot. 踏入某地，去某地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一定要关注我们，留下你的收获或者疑惑。更多更好的英语干货和学习技巧等着你哦！英语学习路上，我们一起成长。